黄定宇好不容易他的房东租房争议告一段落了，还他也重新重拾他正常的立委的生活。可是今天，哇，今天一想，居然蹦出了他的台南两个服务处都被喷漆，哦，用字非常的沉重哦，说，哎，跟人妻发生关系，让你觉得很开心吗？哦，当然我是已经修饰过了，他用的字眼是更直接哈，但是黄定宇非常低调哦。他居然没有报案哦，而且他报案的时候警察要处理，他还叫警察说要低调，反而让警察觉得有点好像有点为难啊，到底要怎么办呢？黄定宇他没有出面，但是他有接记者的电话，先来听一下面对记者的询问他怎么说。哎，志明啊，哎，拍谁？第一电话访问者啦，都讲简单讲者这事件，你目前的处置是安怎啦？无啦，我嘛无了解啥物事，反正可能就有人欠伊个家己股票，可能无必要家己放大啦，吓，所以也无动啊。喂。啊，所以讲两个服务处向喷出来报，你无想要追究对啊？喂，委员 ，Hello， 有听到无？喂，委员听到无？嘛讲两个服务处向喷出来报，你无要追究啊？喂，讲不可取啦，哎、欸，委员，你搁讲者，打到收信无？我叫信号怎么样？我叫信号怎么样？我哪个放的？我哪个放的 ？OK， 好。哦，讯号不好，嗯、朱大人。不，哎、欸，你有没有觉得刚问问题那记者很像徐国勇的声音？我刚以为说内政部长打电话给黄定宇，吓我一跳嘞！怎么可能？他们都是还是因为就看到海派电话在接？那是根据整个状况，这跟治安有问题啊，这是治安相关的议题啊，所以内政部长打电话去也很合理啊。嗯，哦，好，我们现在讲一下喷漆写了什么。我等等，这故事要一路拉到昨天的，你不要只看眼前呐、啊。昨天哦，这个黄定宇大概生涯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峰，因为美国特使陶德来的时候，有找几个立委去，想不到黄定宇是其中一个啊。哎，那国防啊，哎，是嘛？但你也想不到是他是成大外文系的。也就他现场的英文表示足以跟人家应对进退是没有问题的。那当场民党也派出了另外一位叫罗志镇，两个人之间呢刚好有一个共通点，我们这边就先不提了。那但是昨天呢，你看醉卧美人膝，行掌天下权，但今天早上一醒发现状况不太对。根据警方的这个调查哦，有一名男子呢从台中千里迢迢开到台南哦，他从高速公路，因为警方已经沿路调监视器，发现他从台东一路开过来，开到黄定宇的两个服务处，都很认真的喷漆，而且喷完漆还要撒橘漆，就是他先喷了黑字，黑字一般不是撒红色的吗？他怎么撒橘色？可能是半夜看不清楚，可能事出突然就顺手拿了一个漆，就没想到是这个橘漆，但因为他喷漆其实跟他作为是有相干的，因为他内容都写的都是人漆啊。他直接讲，你看这个字很复杂，我们在那边呼吁一下，而且我们有一些字有马赛克啦。对，奇怪，现在字有马赛克，现在连字都有马赛克是怎么样？是回到这个秦始皇的文字狱时代吗？不然你照念嘛，你照念、啊。那不是我照念，是你们被罚、啊，是吧？是这样。然后这个这里用的不是人妻，这里是你怎么可以什么人老婆？那这个底下是王什么蛋？嗯，哎，对。然后这个他底下可能想要写不要什么，我们猜不要脸。可是你知道我们，我觉得他可能有写，但是被红色漆盖过去。不，我跟你讲，你搞不清楚。街头艺术家呢，有时候没有先打草稿，喷上去之后发现位置空间不够。对，那所以我们还是呼吁一下，你以后如果想要当一个涂鸦客的话，你最好先打草稿，打完那个字才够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这是其中一个泼漆完之后，还有另外一个服务处他也喷。他的喷就是同样这边就写人妻，可能前面喷完之后发现老婆字笔画太多，这边就喷人妻，然后很什么吗？可恶！哎，这个听起来好像真的怨气很深。你开几百公里从台中到台南，特别还喷了两个妻，凌晨三点多，哎，是不是要半夜睡不着？我昨天凌晨三点多睡得蛮高兴的。他要你半夜睡不着，特别从台中开下来。欸，可是比较奇怪的是，警察哈现在也压力很大，因为黄定宇听说希望他很低调了。那警察他们到底怎么说呢？我们来听一下警察的说法。目前已锁定特定对象，是到案后进一步了解泼漆的原因，
那本案目前尚未接到当事人向本分局提告。我们说当事人如果没有提告的话，那我们警方这个部分怎么来做侦办？我们会尊重当事人的意见，我们会以社会秩序维护法来侦办。我特别查一下社会法相关的规定，你知道罚多少吗？什么东西？这样喷哦，如果被抓到的话，社会法罚3000块以下。哦，难怪我跟你讲，那你觉得便不便宜？定宇兄很宽阔，很宽广。我不是说他很宽阔，不是，我说他身，我不是说他身材，我说他内心，因为他说这个我东西哦，人家这样侮辱我，我们就不要随之起舞，把事情弄得更大。所以他很宽阔，感觉他要原谅他。我随便讲两个例子，李登辉过世，他肖像不是被喷红漆吗？你知道王定宇当时怎么讲吗？怎么样？他说啊，这个人可恶可悲，不可原谅，原谅就是纵容。哦、然后当时何韵诗被喷漆的时候，他说什么？哇、哦，这抓起来关3到10年，处以1亿的罚金。啊，现在变成说啊，不是这样讲，低调、哦。你看，我一定要帮定宇兄讲话，就是当他说别人的时候很严格。但是喷到自己的这个服务处的时候，就很宽容，就宽容了。这个才是一个好的做人。但宽以待人，不是，是严以待人，宽以律己。好，不管。但我的意思说，可是我主张要严惩。可是现在很多网友就写说啊，原来喷漆喷到王定宇家里面写这么难听，只要3000块。不是这样讲。其实真正的网友的分析是这样说的：第一个，我们之前有相关的事件哦，上一次的事件是严若芳，请问严若芳是人妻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不。不是，这答案就是公开资讯，应该不是啦。但是不然怎么样？邱秀是人妻，很多事情都好不管。好，第二个，我问你，那个男子是从台中来的，显然跟台中有地缘关系嘛？请问严若芳是台中人吗？哦，不是，他台北人。好，那所以我们就讲了，感情也不一定是，就是台中要出气，不代表他就住台中啊。那所以他是在电视上看到严若芳事情很生气，特别从台中，在整个事情都过了之后，跑来台南喷漆吗？有可能、哦。等等，好，我跟你讲。可是我的主张呢，是应该要严惩、严加追究，因为我国的立法委员哦，昨天刚跟美方的代表见面，结果见面之后第二天回去，服务处门口被喷漆，我们要怀疑这是不是认知作战，是不是刻意要贬低我们的民意代表，所以一定要严惩，搞不好是对岸派来的卧底也说不定。赶快把他抓出来，问他为什么喷这个漆。我看《自由时报》还特别写一篇哦，他引用网友的说法说啊，应该是认错人吧。啊，这是什么不识字是不是？上面写王定宇，不认识也有照片啊，怎么可能认错人啊？这下你认成金正恩？我觉得《自由时报》的护航护的有点、这个不太对吧？上面还有写王定宇，还是说他要喷的那个人长得很像王定宇？哇，那可能他去北韩太远了，所以只好在台湾喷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好，另外一方面哦，大家很好奇的是，现在来看到王定宇他到底怎么反应呢？来看一下，他在今天凌晨1点31分，昨天半夜的时候，他特别 po 了一个，因为他总统府先 po 啦，他 po 了一篇啊，在网络上有人假造公文，可是我觉得这个假到哦，如果真的相信他的人，我看应该也不久人世了啦，智商可能没办法生存在这个世界，就这么假，哎呀，那么认真半夜 po 说啊，这个公文是假的，公文写什么呢？他说我们台湾要帮日本处理他们的核废水。他这用膝盖想都知道是假的，那么认真的半夜，那王定宇就帮忙哦。他说：“哎，不好意思啊，半夜打扰哦。”啊，这种那么假的东西，他都那么认真的澄清了，大家纳闷啊。那他的事情，他怎么不能其实那就不好好的这个解释呢？所以在4月16号凌晨3点的时候，人家po了之后，他在今天早上6点40分打卡啊。大家也知道，他现在打卡不代表他在归人，哦，是大家应该他可能在。某个地方是什么大同路大同区的什么地方，后来到了中午的时候，他 po 了一个东西，因为 BBC 报道台湾的乖乖哦产乖乖，让所有的机器也很乖，可是他 po 了这一张哦，其实因为有人讲说，那男生放了乖乖在身上，男生也都会全身都乖乖吗？可是问题是有一个大问题，他放了黄色的，大家都知道黄色的乖乖会让机器坏掉锈抖啊，男生拿了黄色的乖乖也会变黄，所以泼黄色的乖乖其实是风险的。到了下午1点40分的时候啊，他继续在讲说有假新闻啊，很多网友说，你出头就贼呢，你又就在刷版面了哈。啊，房东只是幌子，另有其他人。但是我特别补充一下，因为这个公文里面，总统府的解释说，这公文呢有打到简体字，好，简体字就是认知作战，啊，跟歪用认知作战。但我要特别讲到这个，从这个喷漆来看哦。他绝对不是阿根威，为什么？他都是繁体字，而且他还用台湾的国骂，所以这个绝对不是阿根威做。原子你怎么看？
我觉得你看哦，这个喷漆是凌晨三点钟的喷漆嘛，那早上的时候他六点钟多po这个早安文，也许他还在睡觉，他应该还不知道，也许说是八点报案了，八点报案的话，那你是不是八点就会知道？对不对？那结果你看他 po 什么文？他十二点 po 乖乖，下午一点四十分又针对花旗银行事情发表意见。这两个事情跟你有关吗？没什么关系啊。你为什么硬要去 po？ 我基本上我觉得他的心态就是想要装没事啊，因为他知道说原之有没有可能真的跟他无关？可能他办公室的人啊，他办公室跟别人有纠纷，有没有可能？也是有可能，我们不能排除啦。可是，等，我一定要站出来讲话。第二个上面有写王定宇，哎，啊，是哦，哎，又下呢，你怎么会这样还认错人？是讲你办公室这个有人发生这种婚外情，我会去骂你办公室老板啊？那有没有可能，就像王定宇讲的，故意抹灭他、污蔑他？没有这回事，无中生有。在一个黑色的纸上面要用黑色的笔写东西还蛮困难的。等一下，你这样子跳出来，我也要跳出来。兵哥缺你了。没有，我们把事情讲清楚了，因为观众朋友你可以不同的看法。我现在只是跟大家说明，刚刚又跟大家讲了，我今天比如说我有个店，选了一个店到我的门口去喷漆，画一个小叮当。那你把我画了以后，你这样毁损，涉违法3000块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你已经写我的名字，又写那样的内容，公然那就是诽谤啦。那诽谤的话，哎，观众朋友看一下，是告诉乃论吧？那所以王定宇要去告嘛？所以诽谤是两年以下的徒刑啊！你怎么讲说两年啊？3000块跟关两年，那这个人乱讲我，对不对？说我不对，那我当然是告他，让他被关两年了。所以我的意思说，你要想一个事情，告了不成立怎么办？如果告了认证有，是不是？哎，小心大家的那个，所以好自为之，好自为之，太热烈，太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因为他很怕说这个话题延续嘛，他赶快假装 po 一些无关紧要的嘛。他那特别是 po 这乖乖最好笑，你知道吗？乖乖是因为 BBC 不是有个报道嘛，说台湾的实验做实验喜欢放乖乖，这样仪器或做出来效的数据会比较准确嘛，对不对？大家都有 po， 好，林非凡也有出来蹭这个哈，那叶玉兰也有啦，但王定宇 po 这就很好笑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人家就说，哎。你之前都不乖了，在外面随便租房子，那你现在po这个乖乖，会不会全天下最希望在你身上戴乖乖的就是你老婆？所以网友就开始说，我觉得你确定你可以讲不乖哈？好自为之。不是啊，他在外面随便租房子，可能他有说都有跟他老婆讲，我让我揣测一下。但是有网友在讲说，因为之前这个台铁出事的时候，很建议他去当台铁局长或交通部长。因为出轨不会出事，那是网友不要随便乱讲话。网友，我跟你讲，那我是奉劝说王定宇，你出来讲清楚，因为你不告真的很奇怪。刚刚伟汉也觉得非常奇怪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不讲清楚，大家就会随便乱猜测剧情嘛，就会说，哎，奇怪，像朱炸就众人就这样啊，见缝插针啊。我跟你讲，又不是只有他一个人可以当台铁局局长，昨天去开会也不止一个人啊。你觉得他接下来会不会告知大家，就跟昨天假消息一样啊？又是认知作战啊，干歪了第五纵队啊。会不会又这样扯？如果扯到阿公，这个太夸张了，我觉得真的太夸张。可是他这个阿公很厉害，已经会写繁体字了，还会用台湾国骂，这个大家就一定会觉得是他心虚。我觉得这个理由太夸张。可是我刚刚讲说，像你看网友就猜说，就像朱大爷一样，哎，阎若芳没结婚，那这个是跟人妻有关，那是不是另有其人？然后网友还写错字，还把那个奇人的奇，其他的奇写成骑马的骑。网友不要这样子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觉得王宇这个人呢、啊，你知道他后来的回应是怎样吗？他后来的回应是说。他跟那个记者说：“哎呀，这个就是有人想要趁机侮辱我啊，不可取啊！不是废话，人家当然这个就是要侮辱你啊，难不成称赞你吗？现在问题是说，网友又说会不会是韩粉做的？这个因为之前科学人他也说科学人总编是韩粉啊，那要不要说那个字是韩粉喷的？有没有可能？我跟你讲啊，这样子韩粉维拉不够，马维拉好不好？说是马英九做的好不好？你不要自己做什么事情啊，都去扯到韩迷做的这个事情，就是到底是怎么样？大家会好奇的、啊。那而且反应很奇怪，你刚刚讲说哦，讲到总统府的公文，半夜一点半不睡觉也很生气，都要出来骂、欸。那讲到自己的事情，你应该痛骂一顿才对啊，所以会让人家觉得很奇怪。所以苏贞昌为什么会让人家觉得很奇怪，也是在这边，就是说你讲到别人的时候，哇塞，从外太空讲到行天宫啊，什么都可以骂；讲到欧阳娜娜，把人家骂得狗血淋头。那结果攸关自己的事情的时候，神隐十天，然后去扯说他是打火英雄。我还有看到网友一个比喻啊，他昨天看到苏贞昌跟这个林佳龙相敬如宾啊，就当作没看到，很像阎若芳跟王定宇在中常会的那个照片。真的吗？可见王定宇真的是深植人心啊，所以我觉得还是说明清楚，不然会变成一个话题啊。发生这些事情，王定宇的原配他反应是如何？我们休息片刻，马上回来。